Our programs offer many languages. Please visit suprememastertv.com/schedule. Nos programmes offrent plusieurs langues. Veuillez visiter suprememastertv.com/schedule. Nuestros programas ofrecen varios idiomas. Visiten suprememastertv.com/schedule. Nuestros programas ofrecen varios idiomas. Accese suprememastertv.com/schedule. हमारे कार्यक्रम पेश किए जाते कई भाषाओं में कृपया देखें suprememastertv.com/schedule. 我们的节目提供多种语言，请看 suprememastertv.com/schedule. Rancangan kami menawarkan banyak bahasa. Sila kunjungi suprememastertv.com/katabanschedule. برامجنا متوفرة بالعديد من اللغات. يرجى زيارة suprememastertv.com/schedule. Наша программа предлагает много языков. Пожалуйста, посмотрите suprememastertv.com/schedule. I nostri programmi sono offerti in molte lingue. Consultate suprememastertv.com/schedule. 不过不需要那么多让自己健康快乐的，了解吗？ OK， yeah， 反而 东西小，就单独的，就比较不会很多烦恼了，懂不懂？不争吵，不分散注意力，啊，可以很专心的打坐修行，或是想那个怎么能够帮助世界的事情。 Please continue watching to find out more. Supreme Master Ching Hai's lectures are not a complete meditation instruction. Please do not try alone. For free of charge guidance, please visit godsdirectcontact.org or contact any of our centers near you. Today's episode will be presented in Chinese and English with subtitles in Arabic. Our classes, also known as Vietnamese, Bulgarian, Chinese, Czech, English, French, German, Hindi, Hungarian, Indonesian, Japanese, Korean, Malay, Mongolian, Persian, Polish, Portuguese, Punjabi, Romanian, Russian, Spanish, Telugu, and Thai. Zanti Jungone, Sintu Timuala, Juba, Nana Yonchang Yi, Injang Yizong Jin Jupujong Mamoji, Chila, Yang Taipung, Gajutong, Kandin Zamba Hong. Mala Zanlan Yonzi Topu Pujong the Yinche Lendu Guru Tumbutong, Gongyong Mundi Chayu, Dina Zanlan Sawa Chin Tobu Sane Yinhyang. Bumutsu Ronyola, Gonjon San, Bu Gonjion, Ki Sigin Yubari Niran Penta, Gedreji, Chapo, Potalana, Yanji Jansotio, Losun Center, Jenetje, Zarnzoke, Zalan, Hyuyeka, Mantu Nonda, Hu Yubari Bujon Nondenja, Sodian Tenhim, Yuwa Mipaye. De Mazi Ronlo Malay Chatsonwo, who noted Chulus, Yardias, Rogonri. Lu Mopo Ranla, Dali Lama Gunchen Yugubo, Lu Juton, Ochila Dene, Zanunga Manaja, who noted Chulula, Hito Mopo Tonyu. We mun donsa non jijan zandonte, gedren zalan yonsu chao yu. Konsu lasa so meton, drumbu nilinla gao hizonka mundre chao yu. Tintu demo wa chila, gadru dembu, pujon mutri hipa hajong gapu hyung. Natsu chila onu kunde yapu tanchi. Monjoyoa, Molande.
秦海人不急，罗桑吉老个让拉，拉面接缺点点，长龙三万斤。到处吉拉嘛，现在肉就折腾弄的，去了店面看了，让人最难，朗诵古道水井，再就他外头。到处吉拉嘛，用急，现在肉就折腾刚的，被拿双肩小家偷瓦东，控制，个人哪能？ 伊是马小家，老子，光这下呢，光家话淡薄，光带劲，毛还忙着接，大我，光电厂用完红，烟打东光芒一百里，空格俺从南京北京三十公交站的，人都没把烟到了，不话东，有本事不，去你了，自身艰难，不话没人，前途啥，拦着偷了。 有点的，努力弄个业务到特级上。从没青海人不急，上班年纪轻不能，前排就有点的没感觉了。空格，前把刚开一步没塞动，前面把，那头没接，让人胃口没了，让就弄完了。空出我在动，半就提，让就弄完动，年纪轻不，空出三十五几把的。 中美拉马青海人不急，在这起我刚巧拉，娘奶赶紧洗碗东，罗某人啦，来了哥哥，罗小东，三小姐，农村县内，那头没动，搁都见就没了，没叫洗吧，给我来东，中点酒，下雨拿错了，小半马塞，打东刚巧个拉下小哥去了。 山东年纪大，空格肩膀就不动不摸，一阵稀巴烟。青海人不急，前跑渐就少叔叔没拿动，草把动站住，我去把动是用汤剂，去南京引起没把说没动，上年纪也就弄完了，个个就我呢，大阵起喜欢人，行看就去南对等的交把忙。 俺从聪明青海人不急，咱们草包草木一般，草满三种草把了，三不等来干点钱，喜欢人，草满扎些香，当着把香。聪明了吗？青海人不去了，咱走动草把西用，三鬼把动来了开个门下少就，要就动五个动，空出日带忙不脱把的，别拿你当着路，可是有点疙瘩头。 的呢，伢啷个农民兄弟日带动种，就当个家个就过去了。咱啷三年级种人下个头，你当地老，我和白老疙瘩头。大娃你把三年级早年年当，大娃就娃三年级长个年呢，聪明青海人不急，对钱就你妈应肯在。二日黑门，自己见到，鬼把少，空格，没去给我捎来了。 罗蒙让了，疙瘩那卡蒙布托巴东，咱啷个没蒙布，我就没到都行有。
Tsingso dong, du chi ju onge. Matsu konge, gade dong, ziji yende mongbu, gu mato be, gonde non rohi. Qinghai Rinpoche, Qianpa Jianjie, So Su Su, Mena Tong, Zao Ba Tong, Zanzu, Gu Chi Ba Tong, Si Yong Tang Ji, Qi Nanjie, Yin Qi Mei Ba, Su Mei Tong, Zhang Hing Ji, Jia Ju Nong Wa La, Gu Ge Jie, Ngon Ne, Ga Jin Qi, Xi Wa Yin, Xing Kang Jie, Qi Nan, Di Dian De, Jiao Ba Ma, Nga Zu, Su Mei Qinghai Rinpoche, Zhang Long Zao Bo, Zao Mei Yin Bei, Su Mei San Song Cong Ba La, San Bo Deng Ne, Ga Jin Qi, Xi Wa Yin, Soma, Konga, Tan Hatsoja, Garze Zomu, Tua Tarpeche, Pena, Doyo, Chi Chi Chong Dutta, Tua Dansi Chor, Tipa Piruaton. Erja, Yahya Garze Konton, Garze Zomu, Bazan Ponzeton. Tumi Chihai Rinpoche, Yin Chin Kong, So Zuba. Daton Konga, Dujin Si Yongton, Ser Kuba, Zonzin So, Nanda Nahin Jirdo. Nianchen Chong de Jela, Yuba, Bukun Zi Yin Yu. Jukte Mana, Godo Simela, Matuba, Kongo, Zombe, Hugi Hinhola, Jidi, Manala, Sukela, Gede Hibu, Tua, Dambaton. Nyungi Trilan Zison Mente Hine, Tazu Nawon de Tinta, Dewa Topaton, Sakula, Dambu Yanin, Kao Yadoton, Yu, Yubale, Tartopo, Godo Sibu. Somi Qinghai Rinpo Qinqiao, Lu Mongpo Ren, Zhang Leng Yang Le, Ya Jie Diao Ne, An Me Zhe Gan Ne, Fei Leng Dong, Yu Rao Leng, Dan Yong Leng Qin Jian Ne, Me Xin Du Ma Dong, Lu Ma, Du Jin, Xu Ra Jia Che Le, Cao Ne, Nong San Jiao, Tuo Ba, Yu Za Sai De, Ri Xi Shi Wu Nong, De Ren Nga Zu, Qi Nan Ba Zu, De Zhu De, Xu San Mu Jiao, Song Wa Dong Jin Yin, Yu Za Zuo Wu Ne, Gelo Pajia, Lince Nonga, Kedichi Chi Yungu, Luzi Jilta, Yuwa Dong Dong. Leo Sambo, Dango Dongbo, Nidong Girgulu, Da Yabo, Chi Yuni, Jaki Dong Yinji Gijia, Timmy Fair Moshane, Sumba Yin. Okay, everybody good? Okay, everybody good? 意思会溜走一些了, I say, if you talk, your merit is running out. A little, some parts, so better keep it. A monkey, yeah? The three monkey, don't talk. Don't look at the bad things. 讲话越小越好, 师父为了讲话做消耗元气。 不该讲,不要讲,哈。I love you guys. 欢迎来。 欢迎我们前路的地方, 没有比你们寺庙这么好看漂亮。 How are you? How are you? You guys doing good, good, yes. 我还是一样很多女孩子, 我妈妈生三个女孩子, 我大概传统要保存了，都是女孩子。我女孩子比较细心，不是嫌你们，OK？我本来要嫌你们当护法了，女孩子了。
结果你们太忙嘛，家人什么，先生小孩的啊，女孩子责任最多了。第二，没有像他们那么壮啊，男孩子无论如何，他们有没有学过功夫或是不学过没关系，他们本来就当兵嘛，有没有？哎，知道怎么当兵，<笑>所以在侍奉方面就像兵一样，<笑>比较严肃。我是不嫌男不嫌女了，对我无所谓啊。 男跟女不一样啊，互相培养啊，才能够一起住很久，不然的话一结婚马上就离了。我告诉你，<笑>有一些了，有一些在那个蜜月哈，蜜月是吗？啊，我们越南就说蜜礼拜而已了啊，<笑>蜜月的那个哪几天而已，第一天两天就离婚了，爆掉了，受不了。 因为他们解释，他们说平常啊就一个礼拜约两三次嘛啊，懂不懂？然后就打扮很漂亮，都家里礼貌貌的啊，就不知道自己那个影响那个个性啊，还是有习惯啊，还有那种我知道，结婚了以后每一天那个蜜月，特别蜜月的时候没事干了，三性就来了，懂不懂？这两个加一起在一个小房子里面洗澡啊、上厕所什么都这个太。 太密集了，懂不懂？就开始那个不同的品种就会跑出来，<笑>然后就离婚了啊，就比较困难了啊。男跟女一起住在一起一个房子真的很困难啊，所以如果有问题的话，要住一个小房子就好了啊。小房子 OK， 不过厕所有两个比较好 ，OK， 浴室厕所最少两个，一个睡房，两个浴室啊，他们建议是这样的。 也许就不会那么多问题 ，OK 哈，嗯，而且小一个房子不用打扫那么多，就不用说你去打扫，然后你跟那你去，我不去，你去，你昨天我有去，你今天去<笑> ，OK 哈，呀，很困难了，我也不知道你们怎么能够，那我的婚姻是很好了，我不能说哪一个婚姻都不好，不是这样了，非常好，非常好啊。 很小什么问题？除了我们讲那个宗教的时候，不是谈政治了，嗯，宗教的，比方说我说有那个天堂啊，有释迦牟尼佛，有佛啊，佛有一些人就可以飞上上去这样。那个时候我念经是这样吗？他说哪有这样啊？啊，证明不到的，他是科学家的那种脑袋嘛，啊，所以我们在那个时候就是吵了，吵了一点了。 不过没有很多了，我就想啊，他当然这个人不懂，就不要跟他谈那些事情，就没事了，就是这样而已。因为我真的是证明不出来、啊，<笑>我念经看到而已，那个时候嘛 ，OK， 嗯，不过他那个人呢、啊，心里面也蛮信佛的，嗯，所以我放佛像啊什么的，然后我念经啊，他不会反对的，啊，和尚都我请到我家来供养啊，休息啊。 住那边呢、啊，他们也不会反对，啊，我去做佛的寺庙事情，那个时候哈、啊，他不会反对，啊，他也有时候人带话回来给我，放在佛上面，也是蛮善良的啊 ，OK， 就是他不相信他看不到的东西，我们也不能怪他、啊，嗯，<笑>哎，很可爱，那个时候他在家里是跟着叔叔没错了。 就去这个医院的时候，没出事，他就吃肉了。我就说，嗯，你今天是不是吃肉太多，味道不好？他说我没有。他说他叔叔啊。我说哪里叔叔？你吃什么东西？你讲出来。他说牛排啊。<笑>然后我说牛排是什么？是素食呢？他说牛，他叔叔，我吃牛，就<笑>第二手的叔。<笑>好，没关系，也不讲别人事情。 讲我们了、啊，你们现在知道我为什么不能带小孩来了啊、哦？不长情，地我们地方很小嘛，嗯，现在还好一点，以前，哎呀，没有地方哎，了解吗？嗯，浴室、厕所什么都不方便，刚才有修改了一些了，<笑>有一次嘛，我跟那个什么工作人员讲了啊。 我们
他们不会碰面了，我不会碰面了，很小很小，很小。除了像昨天我上去那个跟蒙古跟台北那个开会的哈，艺术家节，哎，在上去，然后顺便经过他们，敲一个就跟门的说，哦，你还门还活着吗 ？OK 哈，就这样子，平常不会碰面，因为我们这个时代很方便嘛，我跟工作人员讲话嘛，啊。 他就说师傅，我忘记是怎么样开始了，就是他说师傅你我们觉得很对不起，你住山洞，然后里面要有帐篷而已，这样子好吗？我说我很好啊，我很好，没有看到人就好。<笑>然后他说这样不过 OK 吗？我说哇，你不知道很快乐，能够有一点时间了，爬到帐篷里面拉下来。 拉那个小拉链下来，拉起来，然后躺一下，哇，非常舒服快乐，也不知道，因为珍惜嘛，懂不懂？珍惜啊，所以不是说我们有很大的房子啊，豪华奢侈的地方，我们才觉得快乐。我是可以保证讲，我晋升保证这样子，东西越多越烦恼啊，要擦要洗，了解吗？怕人拿走，呵呵等等。 怕小偷，没有东西就不怕，我们如果东西小，不过我们珍惜的话，又一模一样，比那个多东西还要快乐舒服的，当然要照顾身体了，不要虐待了，不要给他太生病也不好，不过不需要那么多，让自己健康快乐的，了解吗 ？OK， 反而东西小，就单独的。 就比较不会很多烦恼了，懂不懂？不争吵，不分散注意力，可以很专心。打坐修行，我是想那个怎么能够帮助世界的事情。如果太多人在方面，我会吵死了。了解吗？他如果不讲话的话，那气氛里面也会吵。好几个这样啦，以前可以很多人帮忙。 奇怪，以前工作很小，很多人帮忙，没关系。现在工作越多，又不能有人帮忙，我一个人什么都要做。你自己山洞很小，让人进来，除了很真正的需要的，因为我不想让任何人进来啊，懂不懂？那个干扰那个气氛，要洗好几天才好的。不是说有很多人帮你忙，你高兴快乐，不一定，OK 哈？你越秀，你越想自己独立，嗯啊。 所以很多修行者，他们都在山上一个人啊，一个小草屋，木屋草屋了啊，而是土屋了啊，那他们也高兴快乐啊。不过不是说丢开世界，不是这样意思，那意思我们要独立一个人，能够专心快乐啊，可以专心啊，可以自在，就比较想多事情，是吗？有时候。 你们一个人想比较通是吗？打所以打坐的时候，我才叫你们放一个什么器物或是什么一个比较方便的啊，意见会冒出来，答案就会冒出来，答案是有了。平常你们要问师傅什么东西，在那边没那边问，马上有答案了。我太忙了，忘记了，我是听不到，没有收到，收到不过没有注意到啊，就跟我们看电视一样，有时候节目很好啊。 不过我们心事不好，在那边忙想什么的，那所以那个荧幕那个电视，它叫什么我们也根本没有听到，没看到，是吗？啊，也不是说以前有很多人帮助了，以前也没事干嘛啊，然后他们很多人就进来啊，跟师傅住家嘛，所谓住家，然后大家一起了 ，OK， 一个人煮饭，一个人擦房子，一个人帮师傅。 写下来回信，回答信的东西，那等等就是这样，就所谓的帮忙。<笑>因为那个时候我们没有电话呢，没电视呢，我们都没有任何东西。现在反而才要有电视，因为我又看，看他们做一些什么对不对，常常要修改，就是会叫他们怎么改怎么改，就减少一点那个错误啊，也还不错。 我看各位修行蛮好的，红润的，呵呵大概有修行的很好，可以啊。
Korea? Taiwan? Talu, okay. Again, international, Gucci. This is the only one. Tamane. Ah, we had a, how would it go? Sung the high type of dining. Okay, 有时候来不及了，见证的关系我知道是很困难，这个世界是这样了。同样啊，我也很喜欢大家多来，不过我们地方有限，小孩只有今天小孩日，我就叫他们能够来。不过这个今天才能来啊，以前就不能啊，懂不懂？厕所一事不方便。 然后像这样子也要政府 OK 才能多开的，了解吗？不是政府严格，不是啊，每个国家都有自己的法律啊。如果什么都随便的话，大家都在高速公路开怎么办呢？<笑>你懂吗？政府的那个地方随便乱进来，大帐篷，政府的那个总统府啊，我说啊，随便啊，最有国家，我们地方住跑到总统府前面，我是后面也好，不要进去。不过前远后也很大，我去搭一个帐篷有什么关系？<笑>最有国家不行啊，懂不懂？自由的国家也是有那个规矩的啊。 负责任的，我们越自由，我们越要负责任感，不然就变成不自由了。年轻的人多数都很高的理想，他们想帮助世界，想改变社会更好的。不过社会没那么好改，世界没那么好帮助。你看，佛来佛去，多少人修佛呢？ 连是书也不行了，不要说五戒、六戒、十戒、八戒，什么戒都没有了。为了保护这个身体，什么都做了；为了环境、利，什么都做了；为了社会压力，什么都做了。大家都没有互相帮忙，都是互相妨害而已。就可惜这样，社会的关系啊，很小。 很小有人自己反省的，很小，要有人领导，要有人提醒他们，也是很可怜。我讲过了，我什么人都可怜了，最大的那个犯人我也很可怜，他们情况密的，不是吃东西不好就变这样子也会，吃肉吃喝酒那些人家神经就坏掉，然后乱乱做，然后还毒品啊。 我们本来好好的人呢，连吃的是书也会伤害的，不要说我们没别的。但什么东西又放什么？<笑>那种四斤的东西里面呢、洋葱啊、大蒜那些，比方说让我们就生气出来了，不是色情那个气动出来，这什么都伤害人呢。这个世界真的是，如果你们不小心的话，碰到什么都不行啊。 好可怜啊，没有什么人的罪恶的了，除了他神经被弄坏。不过神经的话，也是因为不晓得色情暴力的那个榜样啊，还有不好的东西啦，酒烟毒品等等，就给他不好了。然后也许父母这样子转下去不好的那个种子，OK。 不是被情况逼的，是为好朋友、坏朋友拉拢，真可怜了、啊。师傅哭不完，眼泪掉不够。为了那些人，我在一个人的时候，就替那些人很心疼了、啊。不过师傅一个人也不能做那么多，主要那个 SMTV 可以多广播一点，多广，多播放广一点，给大家能学醒过来就醒过来，也不一定要跟师傅学习的，就最少他醒过来，不杀不偷，不做坏事，那社会已经会越来越好，然后安静的、平安的。
才能够想啊，也许还有更好的东西，也许可以啊，到佛土，也许是有佛土，也许有天堂，那我去看看。啊，他平安的时候，世界和平的时候，他才多有时间思想考虑，因为他每天忙要赚钱哦，是要争夺，不然的话，他自己也不能保存自己的生命啊，他自己也不能照顾自己家人，他怎么能想到什么佛土天堂？连听也听不到，听也听不进去，听懂吗？哎，所以真的可怜了。你们几位哥带我玩嘞？我初冬娘的带上个街老八姐、邻村的，开头就切用布，落嘴角的小瓦当装桶，来我上坡当我东坡了，日把八点钱小的，那对三姐姐姐，黑了就给吃，邻村的把下我了，刚姐姐张有那些来我尼泊当我东坡东京银白，聪明喇嘛人不齐，年轻了娘家三弟。从小就人才忙不拉，日本菜。七斤醋文浓，对刀把热豆冻，要学咸甜淡把红。Admirable viewers, thank you for joining us for today's program entitled "Being Alone Brings Concentration and Happiness," Part 1 of 3, on Between Master and Disciples.Coming up next is Selected Mystical Works of Baha'u'llah Part 1 of 2 on Words of Wisdom right after Noteworthy News. Please stay tuned to Supreme Master Television for more positive programming. May beauty, abundance and peace be constant in your lives.Our programs offer many languages. Please visit suprememastertv.com/schedule and suprememastertv.com/BND.